努尔加，你去过吗？一个并不被人熟知的秘境之地，山峦宛如平坦，断壁酷似城墙。沿着这条崎岖不平的山路，风雨之后，见牧场，见悬崖，见雪山，见十里丹霞风光长廊。此刻，我想放下一切，遨游在这峡谷之间。傍晚，慢慢爬上山坡，云朵像喝醉了酒，熏红了脸，变成晚霞，躺卧在天边。享受着属于努尔加大峡谷独特的浪漫。